也许很远，或许昨天，在这里或在对岸，长路辗转，离合悲欢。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史，我想会在自己的手里实现。你们就像小树苗一样。潘老师，我觉得劳动者是最美的人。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史，我想会在自己的手里实现。你们就像小树苗一样，现在我们在那给你们浇水啊，培土啊，风雨来了还要呵护你，最后要长成参天大树，茁壮成长，将来就是一个中华民族的大森林，人才森林。孩子们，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痴痴等，忍起心头千般恨，不错负心人。若爱得越沉，就陷得越深，断了缘分就只剩一分。归程无期而无声，回头也无人知。